本频道需要大家支持，欢迎订阅点赞。余杰曾言，孤独就好比一道篱笆，它创造了我们独自享有的园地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许多人慢慢地将自己与社会隔离，逐渐变得不太合群。在不自觉中，他们筑起了一道心灵的篱笆，将自己围绕其中，拒绝外界涌入，也不再急于踏出这道界限。进入中年后，越来越多的人感到孤独，这种孤独并非他人强加，而是他们自己所筑。这种孤独并非是孤独感，而是更高层次的一种内省与沉思的享受。中年人的孤独多源自缺乏真正理解自己的人。时常有人向我提问，这个世界上是否真的存在知己？知己可谓是生命的灵魂伴侣，另一个你。很多人不屑追寻着这样的存在。古人云，酒逢知己千杯少，若有知己相伴，便可与之共度岁月而不感倦，不论多少杯酒都不会使其沉醉，即便醉了，也将其看作是一种愉悦。如今，人们渴望遇见知己，因为内心的困苦别人难以体会，只有在期盼中找到知己，才能互相倾诉，毫无保留，实现心有灵犀。当真的感到疲惫时，拨通电话或聊一番微信，瞬间改善心境，疲惫感得以消散。知己之间的交流是心灵之间微妙的共鸣，难以言喻的美好。愿望是美妙的，但往往像幻境一样，虽可憧憬，却难以触及。中年人的孤独源自周遭无人能理解，因此他们渴望知己的陪伴，能够倾诉心事，心有所忏悔。当情绪沉重，只需一个电话或微信聊天，情绪便能得以改善，疲惫感消逝。知己之间的交流是心灵之间的淡淡共鸣，无以言表的美好。中年人的孤独，有时是因为思念一个人，忘不了一段情。就如穆卫卫所言，并非因寂寞而思念你，而是因思念你而感到寂寞。孤独之情愈加深，只因思念之深。中年人的孤独可能因恋人情感纠葛，却注定不能携手一生而产生。对一个不可触及的爱情，却日思夜念，思念愈甚则孤独愈深。有读者小玲向我提问，当你思念一个人的时候，是什么滋味？小玲，一位40多岁的中年女性，她的丈夫经常责骂她，甚至赶她离开。然而，她不舍得离开孩子，坚守婚姻。去年冬天，在朋友聚会上，她遇到了卫青，两人聊得来，互相吸引。然而，两人都已有家庭，他们的爱情没有任何人支持，前途堪忧。无望的爱情却不等于没有思念。当思念涌上心头，滋味扑面而来，无法摆脱。孤独感愈加浓烈，思念加深，孤独更深，这是一种无限循环的情感，似乎没有尽头。中年人的孤独往往是双方的错，许多人忍住不联系对方，却无法忘怀。生活下去，将最美好的爱情埋藏在心底，慢慢过日子，孤独继续围绕生命。孤独的人找到了自己，活成了真正的自己。生活本就是一段孤独的旅程，走入喧嚣的人群，反而更感孤独。有人一程程陪伴，然后悄然离去，离别的痛苦难以抚平。没有人能陪伴你一生，即便说爱你10000年的人，也只陪伴你一程，总有一人会先走。有的人誓言与你共度一生，然而实际却只陪伴一段。有人问，为何新生儿刚出生时会闭着眼睛？答案或许是，因为他们并不愿看这个世界，这个世界也从未完全属于他们。生命起初闭着眼，老去亦如此。睁眼看世界，闭眼思人生。在孤独时，我们学会了思考，理解了更多人生哲理。中年人的孤独源自洞悉，渐渐透视这个世界，不再奢望世界的美好，也不再夸大其糟糕，以接受来之不易的心态生活，反而更幸福。许多中年人都保持沉默，因为不愿表达，也无意改变。做自己，不关心别人，也不关心世界，遵循内心，按照自己的计划行事。只有做自己，才能感受到孤独的自由，从而享受孤独。余华在细雨中呼喊中写道，我不再做假模假样的朋友，回归孤独，开始独自生活。
热爱孤独的人正在寻找真实的自己，拒绝随群体行动，养成了独立思考的习惯，遇事独自决策，不受外界干扰。中年人的孤独是否幸福，不必他人评判，自己评价即可。每人皆有缺点和优点，有人称赞你出色，有人指责你不善，还有人污蔑和谩骂你。若在乎他人评价，只会困扰自己心境。与人争吵是否划算？更好的方式是自我调和，给心灵休憩。拆除围绕自己的无形篱笆墙，生活将得到重生，孤独也将转变为自由。